小老鼠刚刷完牙，准备去吃饭，谁知哥哥的衣服从天而降，顺手就把他带进了脏衣篓，再一顺手就被妈妈丢进了洗衣机。这下完蛋了，他拼了命的使劲敲门，可没人理他。就在他都在吹泡泡的时候，妈妈终于发现了他，将他救了出来。原来是因为这个小男孩想跟爸妈要个小弟弟。没错，就是你想的那样，他们领养了一只老鼠。经过一系列的领养手续，小老鼠拎着小行李箱，正式成为家庭的一员。谁知刚爬上柜子，大白猫一个箭步，一口吞下了它。可在主人的再三警告下，迫于无奈吐出了小老鼠。他赶紧先摸了摸自己的小尾巴，还在也就放心了。刚放学的哥哥来看期待已久的弟弟，但看到鼠小弟的模样后，哥哥傻眼了，转身就离开了，因为他并不喜欢老鼠。哥哥说，如果你不给他点赞，就把老鼠送到你家。而大白猫更是难受到不行，因为看得到吃不到。好在爸爸妈妈很爱小老鼠，给他准备800平大床房，还有贴心的晚安吻。第二天早晨，小老鼠刚刷完牙，就被哥哥换洗的衣服盖住了，还被丢进洗衣机，结果大病了一场。这天，大白猫的朋友小花猫来找他玩，可大白猫怕小花看见小老鼠不让他进，谁知道小花根本不拿自己当外人，大摇大摆就走了进来。吃饱喝足后，大白紧着撵他走，谁知他转头就看到猫粮里面的老鼠尾巴，一个飞扑上去推倒饼干盒，小老鼠被摔出来，起身跟小花做了自我介绍，说自己是这家的主人。小花一听笑得肚子疼，这让大白猫很没面子，便对着小老鼠撒气，一猫一鼠展开了疯狂的追逐战。慌忙中，小老鼠钻进了门缝中，误打误撞来到了一个地下室。小老鼠被绑在了火车轨道上，眼看火车就要撞上来，小老鼠往后一跃，轻松逃离。原来都是小老鼠自导自演。为了逗哥哥开心，两个孩子间的隔阂终于烟消云散。但在一场帆船比赛中，哥哥让小老鼠帮忙拿遥控器，小老鼠却彻底搞砸了，一不小心就摔了出去，正好被路过的人踩扁。小老鼠连连向哥哥道歉。在路上，富二代们都嘲笑哥哥。看着哭泣的哥哥和焦急的爸妈，小老鼠说，你要是给他点赞，他绝对能赢得比赛。关键时刻，小老鼠亲自驾驶帆船开始了比赛，差点就要赢得大满贯，可富二代却连出阴招，把小船击沉了。好在小老鼠爬上桅杆，咬断绳索，一路漂移跑到了终点，成功赢得了比赛。这让哥哥对他刮目相看，也接受了这个新成员。家人拍下了温馨的全家福。就在这时，门铃响了，来人自称是小老鼠的爸妈。他们说，当年是因为经济紧张，所以才遗弃了小老鼠，但现在他们搬到了空中豪宅，完全可以抚养它。虽然爸爸妈妈很是不舍，可为了他们一家能够团聚，只好答应了。哥哥拿出一辆小车送给他，小跑车发动，小老鼠恋恋不舍地往后看，最后渐行渐远，消失在了道路的尽头。谁知2天孤儿院院长来做家访，说他是一只可怜的老鼠，刚出生就父母双亡。这下爸爸妈妈顿时急了，他们立刻就报了警。这只小老鼠听见面前的白鼠夫妇不是自己的亲生父母时，高兴坏了。他赶紧开上小跑车回到哥哥家，可他找不见回家的路了，又被埋伏在此的摄回猫发现。他们一路追着小帅进了下水道，车速太快，直接就干下去了。好在小帅爬上皮箱躲过一劫，历经千辛万苦，小老鼠终于回到了家。结果家人们正好出门找他了，只有心机喵在家，对着小老鼠就一阵忽悠，告诉他一家人都去旅游了，他们早就将他给忘了，还示意小老鼠看下刚拍的全家福。果然自己的头像都被剪下来了，小老鼠流下伤心的泪水，心灰意冷离开了。这边社会猫有机可乘，继续追杀小帅。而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大白猫却是心软了，一阵疯狂的输出，让一群猫掉进了水里。一看小弟们掉进了水里，流浪猫老大受不了了，要和大白猫大战，结果被小老鼠一个偷袭，甩进了水里，成了落汤猫，大获全胜，骑着专属猫就回家了。从此一家人过上了幸福生活。